彰化县皮头乡与北斗镇交界的旧浊水溪东螺溪沿线被乱倒垃圾。东螺溪环保协会理事长黄千奇说，很多地点长期被倒废弃物，包括有水果套袋、石棉瓦、弹簧床等，甚至常被焚烧发出恶臭。他们担心会污染到东螺溪，希望环保局及警方加强查缉并重罚。县议员李俊玉接到东螺溪环保协会反映，旧浊水溪提案成为乱倒废弃物的天堂，今天会同县府环保局水资处人员前往会勘，现场有多处被乱倒废弃物，还有弹簧床被烧毁弃置及不少水果套袋和衣袋袋的垃圾。黄千奇说，旧浊水溪沿岸的绿色廊道是很多人运动骑单车的地方，却不断被倒废弃物，不仅有污染水源问题，也有碍观瞻，有不孝业还反复烧废弃物，甚至烧了弹簧床再取走铁架去卖。李俊玉说，东螺溪是彰化的母亲之河，早期非常清澈，近年来却不断被倒废弃物。他建议县府与警方应设隐藏式的录影器材，让偷倒者无所遁形，揪出偷倒者予以重罚。皮头乡与北斗镇交界的旧浊水溪东螺溪沿线被乱倒垃圾，包括水果套袋、石棉瓦等各式各样废弃物都有。记者林婉玉摄影分享，皮头乡与北斗镇交界的旧浊水溪东螺溪沿线被乱倒垃圾，包括水果套袋、石棉瓦等各式各样废弃物都有。记者林婉玉摄影分享，皮头乡与北斗镇交界的旧浊水溪东螺溪沿线被乱倒垃圾。东螺溪环保协会与县议员李俊玉等人今天会同县府环保局水资处人员前往会勘，记者林婉玉摄影分享。